是1:40吧。湖南常德昨天下冻雨嘛，雪压在进棚上面，它就塌了呀。我一共就四个棚全塌了，有两个棚从头到尾全部塌了，有两个棚就是只塌了一半，鸡就被埋在里面啦，反正也不敢进去，怕它继续塌压到人嘛。里面的鸡肯定是保不住了，这么冷的天，鸡肯定是会冻死的。大概140，有8万只鸡。雨雪冰冻天气发生以后，我们已经启动了3级预警，全县也有类似的，我们也会积极的去处理。